听说你很屌啊，连以前的戒护科长都叫你给玩了，你不要栽在我手上，不然我一次就操翻你。自打上次郑哥咬伤前任科长鬼见愁之后，他的刑期就被加了一年。而为了维持监狱内的秩序，上头派来了一个新的科长杀手熊，此人可以说比鬼见愁还要狠辣。面对想要逃逸的犯人，二话不说就打断了对方的腿，再有下次我就连另外一只也打断。在逃犯痛苦哀嚎的档口，郑哥抬着担架赶到现场，但是杀手熊并不打算放过此人，要郑哥等雨停了以后再送逃犯去医院。结果平白连累了郑哥在雨中瑟瑟发抖。为了少受点罪，郑哥提醒逃犯赶紧装死，然后立马上报。果然杀手熊怕担上责任，马上叫郑哥抬走逃犯。谁曾想郑哥运送途中不小心手一滑，连人带担架都摔在地上。长官，不关我的事，他装死的。本就对郑哥十分提防的杀手熊一眼就看出这是郑哥搞的小动作，所以他便要借机惩治郑哥一番，把他一个人留在操场淋雨，还将他由轻松的医务所调到了干苦力的水泥班。虽说遭此变故，但好在郑哥一向心态都很好，到了工地也没有灰心丧气，反倒是热情地跟其他狱友打着招呼。嗨，开什么开死钢仔，谁认识你啊？哦，对不起，我嗨错了，嗨错了。郑哥不想和他继续纠缠，但对方却不依不饶，索性一旁的男人开口制止，替郑哥解了围。此人名叫龙哥，昨天被打断腿的逃犯是他的小弟，他很感谢郑哥昨天出手帮忙，也对心态乐观的郑哥很有好感，两人便由此结识。不用客气，大家都是龙的传人嘛。可并不是人人都像龙哥一样坦坦荡荡，就好比刚才找茬的男人骷髅头，借着吃饭的功夫煽动龙哥在监狱里打响旗号，这样以后就不会被香港仔欺负了。龙哥听言没有答复，没想到下一秒一盆饭就砸了过来，原来是大圈仔和香港仔因为口角之争打了起来。这边的骚动很快引来了狱警，在狱警的暴力镇压下，局势很快就稳定了下来。杀手熊趁此时机警告所有人，进了监狱就得夹着尾巴做人。我不管你们是香港帮的还是大陆帮的，这个地盘可是我的。虽然嘴上是这样说着，但实际上杀手熊的心里还是偏袒于香港仔的，所以他单独找到了龙哥，警告他不要在监狱拉帮结派。那盲蛇、打标、潮州佬他们不是黑社会吗？见龙哥顶嘴，杀手熊一脚踢飞了龙哥的鞋子，一次警告他别来挑衅自己。听清楚，如果你敢在我的地盘惹事，我一次就操翻你。帮派这边气氛压抑，而身为普通人的郑哥日子也不好过，他刚刚收到母亲去世的消息，想向杀手熊申请出狱奔丧，但杀手熊可不是好说话的人，还想趁机从他嘴里套出点什么。听说牢房最近会有状况发生，有没有什么风声？郑哥不愿意掺和帮派纷争，只说自己不知道，但杀手熊认定郑哥身上有情报，所以不依不饶继续追问。不想说什么，我真的不知道，那你滚吧。长官，每个人只有一个老婆，痛苦一下，等你想说的时候再来要求吧。因为郑哥的母亲已经不在了，他的儿子没人照顾，只能暂时把他送进孤儿院。社工告诉郑哥，他母亲的后事已经安排妥当，只要签了文件，儿子就可以住进孤儿院。可儿子对此却十分不乐意。郑哥当然能够理解儿子的想法，可他人在监狱里也没有别的办法，只能答应儿子，只要自己出狱就立刻接他出来。回到牢房后，郑哥将母亲的照片贴在烟盒上，为他做了一场简单的后事以表孝道。偏偏骷髅头要来找麻烦，一脚蹬翻了母亲的照片。人家拜老妈关你屁事啊，把骨要烧了怎么办？你快走。有了龙哥的介入，双方才并没有打起来。可这晚郑哥睡得并不安稳，还梦见母亲坐在床头埋怨他把儿子送进了孤儿院。我会带回来的，妈，阿姨呢？你老婆说没脸来见你了。告诉阿姨，我错怪她了。一提到你啊，阿姨就只会哭。原来当初的郑哥也曾有一个幸福的家庭，可他却染上了赌博，搞得家里家徒四壁，妻子无奈只能选择下海挣钱，这让郑哥觉得十分崩溃，揪着老鸨就想要掐死他。妻子上前劝架，结果被推开，可就是这么一推，直接要了妻子的命。每次想到这些，郑哥都是痛心疾首，埋怨当初鲁莽的自己。很快又到了新的一年，这次监狱特别请了一名女歌星过来表演，典狱长还借着喜庆的氛围带领大家唱起了友谊之光。明明现场一片祥和，偏偏骷髅头又出来搞事，将烟头扔在了盲蛇的身上。大哥，骷髅头丢你了。盲蛇自然忍不下这口气，冲过去和骷髅头打在一起，现场顿时陷入混乱。你怎么了？打我，我的人你也敢打？回答。大哥，曹操老也上阵了。好，不表示一下人家会当我们是孬种啊。上。
没有帮派的犯人们全都躲在一边担心误伤到自己，可令人意外的是，惹事的骷髅头竟然也在这儿看戏。骷髅，你老大在对面，你怎么敢摸鱼？我滚下去，关起门去。很快，警方就带着一大批持械部队将现场混乱镇压住，杀手熊更是直接找到龙哥，狠狠给了他一棍。我说过一次就能操翻你。这次暴乱之后，监狱又恢复了往日的平静。这天在休息时间，郑哥收到社工的来信，说是他的儿子发烧住进了医院，这让郑哥心里十分焦灼，于是当天就找到了杀手熊，向他申请出狱看望儿子。我的鞋子怎么会这么脏呢？我俩长官哈巴狗一样。可没想到，等郑哥将杀手熊的鞋子擦干净以后，杀手熊又翻脸不认人，不肯批准郑哥出狱。有说过会批给你吗？我要见典狱长，这是我的申请表，我要申请出狱。哼，你少拿典狱长的药，就算他答应了，也要我们建物科同意才行。不仅如此，杀手熊变本加厉，要求郑哥以后的探监和信件都要经过他特别处理。可这边烦心事还没解决，护工又给郑哥带来一个噩耗，儿子趁着护士不注意偷偷跑出了医院，两天都没找到下落，这不由得让郑哥勃然大怒。王八蛋，我他妈还不够小声啊，在这种鬼地方脖子被你们掐得像长颈鹿，我能比谁大声？除了你们这批王八蛋，我敢大声。我要终止你的探访。就在刚刚，孤儿院的护工告诉郑哥，他的儿子偷偷跑出了孤儿院，至今还没有下落，这让郑哥心急如焚，一时情绪失控，对着科长杀手熊大吼大叫。杀手熊自然忍不下这口气，但当着护工的面，他也不好当场发作，所以便将郑哥带了出去。干什么？想打我？动手啊！郑哥忍了又忍，最后还是将其咽进肚子里。而杀手熊则惩罚郑哥在烈日之下罚站，不准蹲也不准坐，就连吃饭的时间他还站在墙边罚站。等到食堂所有人都走了，他才在一位好心的狱警帮忙下吃上了今天的第一口饭。好在第二天郑哥就收到了好消息，儿子已经被警方找到送回了孤儿院。可是他还是对郑哥十分抵触，社工想尽办法劝说，可解铃还需系铃人，一切都得郑哥自己来解决。于是郑哥便打算明天就实施越狱计划。等到隔天中午，监狱里突然响起警报，是郑哥逃狱的消息透露了出去。而此时的郑哥换上狱警的衣服，接着钻进车底，跟着囚车逃到了外面。他出狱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到孤儿院来看儿子，看到即将认领儿子的养父养母，郑哥也算安心了不少。刚好这时社工注意到了郑哥，得知郑哥是从监狱偷跑出来的，也表示理解，所以赶紧安排儿子和郑哥见面。随后郑哥带着儿子来到操场上散步，还和他谈心，保证等出狱了就接儿子回来，这才让父子俩的关系缓和了不少。此时一个女孩过来拉着儿子要拍照，小女孩的领养者也和郑哥聊了起来。您在哪儿高就啊？啊，我是赤柱监狱的典狱长。哦，郑哥一听顿时吓得腿都软了，不过他还是假装没事人一样和对方合影留念。不妙的是，郑哥注意到门口有两个警察缓缓靠近，无奈之下他只能提前离开，赶回监狱门口自首，担心受到重罚，还特意在典狱长面前脱下衣服请他为自己作证。可即便如此，也逃不掉杀手熊的制裁，对方将他带进一间屋子，拉上窗帘就给了一棍。你不要太得意，我说过一次就能操翻。对不起科长，再给我一次机会了，剩下的交给你了。是科长。虽然不能下死手教训郑哥，但是狱警们给郑哥身上缠满了绷带，让他装出一副受了重罚的模样，以此震慑其他犯人不敢逃狱。郑哥也就此展示了一下他的精湛演技。干，你明知道那个王八蛋会敲断你的腿的吧？干嘛要跑呢？没办法嘛，梁哥他要见我。少瞎掰了，我从来没听过这个字号。那是你进来太久了，训了。看郑哥伤成这样，老大们纷纷对他表示慰问。没成想到了第二天，郑哥就神采奕奕地出现在大伙面前。居然能走能蹦呢，梁哥替我医的。梁哥他在这儿？我呸，梁哥才没那么衰呢。看老大们满脸不可置信的样子，郑哥又随口胡诌起来，说这是梁哥用独门绝学隔山打牛医好的，唬得所有人一愣一愣的。而在他们看不见的地方，杀手熊悄悄找到了骷髅头，他早就计划让骷髅头替他教训郑哥。去厕所吧，其他的事我会安排。很快在郑哥去厕所的间隙，骷髅头就找上门来挑衅，他们将郑哥踢倒在地。这一幕刚好被盲蛇看到，同为香港人，他第一时间出手相助，和这些大圈仔打在了一起。此时骷髅头从水管里掏出藏爪的钢锥，狠狠插进盲蛇腰部。而龙哥也闻讯赶到厕所，看到盲蛇受伤第一时间过来查看情况，可钢锥前脚落入他手里，后脚狱警就冲了进来，结果手持钢锥的龙哥就成了伤害盲蛇的元凶。
事后，杀手兄找到骷髅头，要他帮忙作证，是龙哥捅上了蟒蛇。血龙哥不会被人家宰掉的，我会调他去独居房跟你隔开。这份投诉状只是要送给上面看，没有人会知道是你告的。骷髅头见状，便答应了杀手熊的条件，签下了作证的文件。而经此一事，大圈仔和香港仔的牢房就被隔开，即便香港仔想要复仇，也找不到机会动手。而郑哥和龙哥因为身处事件中心，所以被关进了范泽房，但两人的关系倒是在一天天的接触中变得更加亲密。哥，不要摸鱼，用力，不能打滑了。我没有摸鱼啊，我连师奶的力气都用出来了，你用力啊。而趁着休息的功夫，龙哥也问起郑哥上次是怎么逃出监狱的。郑哥索性胡诌起来，说他是穿过对面的那片网，然后从后面的悬崖跳下去的。那有多高？哎呀，能有多高，20几尺而已。龙哥对郑哥的话深信不疑，也很佩服郑哥的勇气，可他绝对想不到这随口说的胡话竟然成了他的助力。第二天，典狱长就找到了龙哥，他刚刚得到消息，蟒蛇已经不治身亡了，现在要给龙哥定一条谋杀罪。因为人证和物证俱全，所以龙哥百口莫辩，但他还是努力解释，希望能和典狱长单独谈话。我知道谁杀蟒蛇的，但是我只能跟你一个人讲。典狱长还算通情达理，答应了龙哥的请求。杀手熊做贼心虚，害怕龙哥真的说出什么，所以趴在窗户上偷听，岂料窗帘也被谨慎的龙哥关上。过了一段时间，监狱里响起警报声，原来龙哥已经打晕典狱长，从小窗户逃了出去。他来到工作区，开了一辆卡车，直接撞坏了监狱的围栏，随后从缝隙一路冲向悬崖。可看着陡峭的山崖，他顿时吓得腿都软了。什么二十几尺，500尺都不止，阿成，你害死我！眼看狱警追了过来，龙哥现在不跳也不行了，他抱着必死的决心跳下了悬崖。而这个消息也很快传到了郑哥这里。好在狱警告诉郑哥，龙哥幸运地活了下来，人应该还在附近的山上。其实他不用跑，蟒蛇又不是他杀的。这你就不知道了，我告诉你，是骷髅指证大圈龙杀死蟒蛇的。很快到了郑哥出犯责房的日子，他被带到了餐厅吃饭，可一进门，他就感觉周围的气氛不太对劲，紧接着就有一盘饭扣在他脸上，接着大圈帮的人就给他一顿揍。好在有傻彪这些香港的老大保护郑哥，才没让他出事。而面对这种情况，骷髅头又开始装死，第一个抱头蹲在地上，等郑哥被傻彪带回座位时，他才从傻彪嘴里得知了内情。骷髅头放话说你指证大圈龙杀了蟒蛇，王八蛋。可这还不是最惨的，惨的是连杀手熊都在帮着骷髅头，给郑哥安排到了大圈帮所在的牢房。教官，这里是大圈仔房，我叫你睡哪里你就睡哪里，我要申请换另外的房，你不要啰里啰嗦，进去。我操你妈的，哎，你他妈的胡说什么，进去进去，我要进去进去，我要换房。因为遭人诬陷，所有的大圈仔都认为郑哥是陷害他们老大的罪魁祸首，个个都想要他的命。不用想也知道，一旦住进大圈仔的房间，郑哥肯定活不出今晚，所以他也第一次对杀手熊进行了反抗，把所有的规矩抛诸脑后，接着一肘击打倒杀手熊，推开狱警逃了出去。郑哥一路从牢房跑到操场，随后穿过铁丝网来到了悬崖旁边，看着汹涌的海水和陡峭的石壁，他抱着龙哥行我也行的心态闭眼跳了下去。郑哥也算幸运，刚好落进海水中，最后被冲到了岸边。自此以后，郑哥的逃亡之路正式开启。可在这片区域里，无论他跑到哪都躲不过警方的追击，无奈之下他只能躲进一处老林，在这里和警察迂回，一连折腾了两三天，才终于由树林跑到了一处村庄。可这里也不安生，到处都有警犬追击，但他是跑得挺快，却害惨了刚好在这里偷鸡的龙哥。眼看龙哥被警犬纠缠，郑哥从棚顶探出头来，使出全力将龙哥拉走，随后兄弟两个便结伴逃亡。他们被警察逼到了一处房顶，下面就是悬崖，身后又有甩不掉的警卫，唯一的办法只能跳崖。我不行，我有惧高症，上次悬崖那么高你敢跳，现在不敢。因为你跳过我才敢跳啊。我知道你跳过我才敢跳的。你没有跳过吗？我没跳过，我是骗你的。你敢骗我？事已至此，两人只能眼睛一闭跳了下去。没想到两人福大命大，都只是受了些皮外伤。在给龙哥治疗的时候，龙哥向郑哥道歉，如果不是他的小弟陷害，也不会害得郑哥到处逃亡。别这么说，你不是也被人出卖了吗？两人有了这次过命的经历，也真正成为了无话不谈的好兄弟。龙哥和郑哥说起他的过往，从小到大他都过的是逃亡的生活，年轻时候因为战争四处奔逃，后来为了过新生活，带着妻子偷渡到香港，结果害得妻子丢了性命，
过得最安定的日子就是在监狱里，没想到最后还是要逃亡。天是棺材盖，地是棺材板，喜怒哀乐事全在棺材里。几句话说的两人都是感慨万千，而这时的郑哥绝对不会想到，正是这番话之后帮了他大忙。没过多久，郑哥就来到孤儿院看望儿子，许久没见父子俩紧紧拥抱在一起。而郑哥这次来的目的是准备离开香港，和龙哥一起去大陆生活，所以准备把儿子带走。儿子自然非常愿意，可社工对此却并不认同。朱先生，你刚刚说看一看小梁就会走的。对不起，我骗了你。你这么做我会报警的。我答应过小梁，我一定会带他离开孤儿院的。你不可以这么做，我求你把小梁给我好吧。无论郑哥怎么说，社工都不肯松口。郑哥无奈只能推倒社工，强行带走儿子。可他们刚出门没多久，就有几个人追了上来。龙哥先是被人拖住，之后阿正也被一帮警察围堵，就这样被铐上了手铐，重新落到杀手熊的手里。郑哥自然不会好过，不过杀手熊不准备亲自出手，还是将郑哥押进了大圈仔所在的牢房。不出所料，他一进门，所有人便虎视眈眈盯着他。等到狱警一走，就有人站起来准备教训郑哥。我是哥，我见过龙哥了。避免郑哥说出什么真相，骷髅头对郑哥可以说是下了死手。郑哥只能在房内到处逃窜，可还是躲不过大圈帮的殴打。情急之下，郑哥只能喊出龙哥常说的那句话：天是棺材盖，地是棺材板。活尸哥一听就知道这是龙哥的话，赶紧拦住其他小弟，想让郑哥把话说完。但骷髅头只想抓紧，要了郑哥的命，拿出提前磨好的牙刷，狠狠刺进郑哥身体。骷髅头，你别对来了。你小听他胡说，他把龙哥供出来，我不戳死他才怪。那我的话不算话，我不能先问问他。在活尸哥追问龙哥有没有什么话传达时，郑哥突然灵机一动，谎称龙哥叫大圈的兄弟一起逃狱，看到有人在抽烟，便随口扯了一句放火烧监狱，等趁着救火混乱的时候再从悬崖跳进海里。那大家就搬东西准备放火吧。来，于是大圈咱们纷纷拿出铺盖点燃，火势蔓延得很快。警方见状只能将犯人们尽数赶到操场上，而郑哥则趁着这个功夫挣脱开火使的束缚，跑到傻彪那里求救。有香港帮派的保护，郑哥也算是安全了。紧接着大圈仔和香港仔就打成了一团，而罪魁祸首骷髅头又是去找了个没人的角落躲着，生怕误伤到自己。只不过这一次郑哥早早就注意到了他，他来到骷髅头身边，打算和他决一死战。面对着这个无耻小人，郑哥根本就没有留手，招招都想置他于死地，吓得骷髅头不停呼救。他的求救很快引来了杀手熊，骷髅头本以为自己的靠山来了，他就能活命，谁料杀手熊压根不拿骷髅头当回事。科长，快开门呐、你不要玩我，我亲不亲你玩呐、我求求你。你也会有今天。你不是开玩笑吧？眼看郑哥一步步逼近，骷髅头吓得腿都软了，跪在地上请求郑哥原谅。此时郑哥也有些心软，但没成想骷髅头还是死性不改，趁机偷袭郑哥。好在郑哥躲闪及时，这一次他不会再对骷髅头心软。郑哥拽着骷髅头的衣领，将他在桌子上一路拖行，直接给骷髅头疼晕了过去。你连狗已经不会叫了，你还不进来抓我。杀手熊等这个机会已经很久了，他迫不及待拎着警棍就准备教训一下郑哥，可他刚刚举起棍子就被另一个正义的狱警拦下。你是政府工作的，不是警察工作的。杀手熊恼羞成怒，一棍子打晕了狱警，紧接着就把目标锁定在郑哥身上。而郑哥也悄悄摸到了地上的牙刷，在千钧一发之际快速反击，狠狠刺伤了杀手熊的眼睛。故事的最后，郑哥有好心的狱警帮忙作证，所以很快就从事件中脱了身，只是免不了还要多加十几个月的刑期。而监狱里也迎来了新的典狱长，这个人正是之前和郑哥拍照过的那位。你蛮帅的，再帅也帅不过你。龙哥也回到监狱，主动自首，帮郑哥洗刷了冤屈，一切可以说是皆大欢喜。本以为郑哥以后的日子一定会顺风顺水，但他怎么都不会想到，这次新来的科长竟然就是被他咬掉耳朵的鬼见愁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这是1991年上映的电影《监狱风云二：逃犯》，由周润发和陈松勇主演。其实这一部作为续集，整体是沿用了第一部的风格，可是在人设上还是感觉缺了点什么。尤其是徐锦江扮演的杀手熊，好像只是为了坏而坏，无缘无故就针对郑哥，导致角色失去了灵魂。不过这一部在情感上的刻画还是很感人的，让人不禁去憧憬男人间赤诚相伴的岁月，好像已经带着观众进入了他们的亡命生涯，所以这部电影也算是中规中矩。如果有感兴趣的朋友，可以去找来原片看一看。好，这就是本期视频，感谢您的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